大家好，我是云彩花，这是我的小宝宝云开心，我的宝宝真的，怎么啦？哦，那我们宝宝笑一笑嘿嘿嘿，啊！我们的很多粉丝朋友都说我们的小可心非常的这个可爱哈，都想看一下我们的小可心笑一笑。现在因为长大了，他不怎么笑了。这个现在，以前的时候我只要一拍他，他就笑哈。小可心，来，小可心，给大家打个招呼。这个大大的眼睛，我们小可心眼睛特别大哈。我希望我的小可心的话，以后长大了读书的话，也像我们小花一样的，别动哈，别动，像小花一样的那么读书那么的好哈，那么的可爱哈。小花，昨天你说你读书非常好，小花你小时候，昨天你说你小时候读书非常好。哦，When was 嗯，我知 your 道。children？哦。Why？为什么你小时候 study very good？Yes, Because I like to study. you like study？I get up early in the morning. What？我起床快点。你起床快点，就是 Before and you I get up study. early。In the evening and in the morning。It's evening in the morning. 我的工作快，我睡醒。你的工作结束了，你在家里学习。我结束了，我睡醒家里，做斗嘴。你都做很多的东西。Your classmate, don't do homework。他们不走。他们不做作业，don't do homework。Why？为什么他们不做作业？They are very lazy than me. 很像我是吧？Look like me. I don't. I ever do homework. 但你没点感受，你不知道，他们也是一样，他们没样子。但是老师问他们不知道。哦，他们每天看书，但是他们不知道回答，不知道做作业，不知道，问题，不知回道问题。答，老师问题，他们不知道回答。他们不知道，为什么你知道？Why you know？我每天睡醒，我睡醒，你知道吗？我睡醒这个，一个快点，哦，你现这在快。完。OK，you teddy，you read book, teddy mirrors, or you memory, you remember. I remember. You remember. Oh, you very good. 刚才小花说了哈。他说他读书非常努力，早上和晚上的话起得很早，起得很早，然后读书再背课文。但他记性也非常的好，非常的好啊。他们很多同学的话，都在读书的话，读着读着就，但是不记得，就像我一样的记性比较差。小花背一遍就可以了，我背3个小时都记不出来。来看一下我们小可心，小你开不要心，让我亲们这个亲。小可心的话。老在对着我们的哈，很多朋友的话哈，都喜欢我他们不在看我这们的小里，可那是心。他的爸爸。哎，小可心，哎，小可心他总看妈妈哈，这里有很多的东西，放心。他太调皮了，这个现在不看了这你看，个。希望我们这个。小可心以后的话，也和小花一样的，和妈妈一样的记性那么好。Remember, very good。不要像我一样的哈，don't look like me 啊。那像我一样的话，我的记性太差了，那读书肯定是不好的这个啊。要像我们小花一样 Like a dome, D-O-M dome. 的。让我小个翻个面。告诉你，看那爸爸这个花，他喜欢这个红色的花。OK，希望我们的小可心以后像妈妈一样的记性那么好啊，然后呢，像我一样长得那么漂亮哈，因为爸爸很帅，然爸后，很帅，妈妈不很漂亮。妈妈也很漂亮，妈妈很妈妈不聪很，明妈妈哈，有孩子的嘞。妈妈是哪本儿？小花也非常好哈，这个长得非常的匀称哈，这个，身材也非常好，真早一步特别是希望我们小可心能像妈妈一样的那么聪明。记性那么的好哈，
然后读书呢肯定是非常好，以后希望送到我们这个国内的大学啊，或者是国外的大学去好好深造一下哈。希望我们的小可心哈能够继承妈妈的这个优良传统的这个基因哈。好，谢谢大家，那我们今天就先分享我们小可心，先分享到这里了。来，小可心，再见。再见，拜拜，小可心再见。